疫情是你后来拍片也遇到一些怪怪的情况。前年去年就是有拍一部戏，就是从前年拍，然后拍到去年结束这样。然后在那个过程里面，因为我们拍的是日剧时代的背景，然后是战乱时候，然后我们是拍战乱时候的故事，对不对？对，故事的故事。然后就正好找到在台南有个地方，它是日剧时代所留下来的，是真正的实景。对，真正的实景。然后里面还供奉着当时那个年代的什么日军的军官的牌位什么在那里啊？真的。当时的状况是我们有点像是护士所有的类似那种招会，然后一种宣誓活动，所以就除了主要演员几个护士，跟还有一些临时演员同学，然后人很多这样，然后大家就很像小学生，有没有？就是招会啊，蛮热闹的啦这一场。对，其实很热闹，然后想说应该热闹也没什么，而且其实那里看起来也还好，就是日式的风格建筑这样，然后我们大家就是白天哦，我们大家就很多人，就是大概50人左右就排这样。当然我们穿的是日剧时代的衣服，就是当时的那个制服，然后有军官，日本军官也是穿当时的衣服这样，然后也是讲一些当时的话台词。然后就我前面有一个林演同学，他就在我前面，然后我们就讲，然后我就看到他突然身体就这样一直抖，我从他后面看到他一直在那边发抖，我想说他怎么了，然后又一直抖，然后后来我想应该没什么吧，因为导演没喊卡，然后我当然还是继续演嘛，然后他就抖抖，到后来他是变一种微微的哭声，就开始哭哦，对，然后我想说怎么了，然后越抖越用力，后来导演终于喊卡了，因为影响收音了吧？对，影响了，因为他哭得越来越大声，后来那个执行就过来说你怎么了，妹妹，发生什么事？有谁欺负你？你告诉我。他就一直不讲话，然后就整个人已经坐在地上，然后他头就低低，然后一直哭，越哭越凄厉，是从哭到变得很凄厉那种声音，你知道吗？大声哭，很大声哭，然后用力哭了，到后来是仰天长啸那种哭啊，那已经变嘶吼这样子。对，然后是整个人不正常，跟我刚刚看到他的样子是完全不一样了。然后就一直哭，后来那个他们领演不是会有一个头吗？带领班，领班，对，领班就抱着他，然后就开始念什么咒语，什么什么干嘛。所以领班知道他有状况，好像是吧？然后就念咒语，要干嘛什么什么的，我就觉得很害怕。可是他还没有用，哭到整个人瘫软，还是哭。然后一人架一边，就这样抬，这样抬出去，然后就说先暂停，让他晒太阳这样。他就在外面晒太阳。就后来导演说那不行，因为有时间场地时间限制，找一个来替补那个位置，对，然后就又找一个就站在那里，然后我想说应该没事了吧，然后就拍，我前面那个就也又来，你说同一个位置，前面那个又开始在面这边打嗝，然后又干嘛又，我想说不会吧，然后到后来就变成吐了，同一个位置吗？对，同一个位置，不同人。然后他是吐，他吐到后来他快晕了那种，一直吐。我导演喊他，就说：“哎，那个怎么回事啊？”这样子，然后就大家就后来那个林班又来了，又说又抱着他说：“没事吧？”来，又开始念咒语，可是还是没有用，又被抬出去了。然后就说：“那不然晒太阳，然后拿一个垃圾桶，叫他在外面尽量吐这样。”后来整理好之后。整理好之后，那个位置就空在那里，然后只好就是避掉，然后还是继续拍。